整层楼被大火染成橘红色，好几名消防员拉着水线冲进火场，一度因为脚下的残骸难以前进。我那时候多。这些画面通通被对面住户拍下来。22号凌晨3点多，在新北市板桥德兴街这场大火，整条巷子的居民都吓醒了。就砰砰砰的声音，听到砰砰砰，我们就听到火很大的声音，我们就砰砰砰，然后我们就起来了。起火户还有人受困，但在屋内靠巷子这侧都没有找到人。终于在后阳台传来好消息。穿黑色上衣、光着脚的男子就是起火户屋主，双手抱着被熏黑的狗，躲在阳台惊险获救。消防员合力搀扶，抬上担架送医，火势也在10分钟左右控制住。起火点是在这个前阳台杂物堆积的地方，那目前呢，起火原因尚待调查。但后来证实，起火点是跟阳台只有一扇门距离的客厅，发现大量焦黑物品，初步研判是杂物堆积起火。还好当时屋主太太有事无法回家，逃过一劫。我们回到事发现场呢，可以看到起火这一户的楼下是才全新刚装潢好没有多久的，可以看到也因为这场火警，它的屋顶也被熏得焦黑，现在恐怕也得要拆掉重新做。一早火调科人员也重返现场拍照拆证调查，只见阳台留下大量烧毁的衣服，整间房烧到剩骨架，居民们听到的声音恐怕也是关键，或许跟电器脱不了关系。 TVBS 新闻陈冠宇、罗世宏、吴瑜雅新北采访报道。想看最完整的新闻内容，记得下载 TVBS 新闻网 APP。